请舅舅，我好想立刻离开这个地方。跪在舅舅的面前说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，我会重新做人。只是这些话他再也听不到了。你只是一念之间做了错事，如果本庭给你假释的机会，你可不可以保证以后不再犯错呢？长官，相信我，没有人一生下来就想当诈欺犯。电影票里头最后一句话是这样说的 Tomorrow is another day。 现在我将希望寄托在未来的每一天，我现在只有重新做人，这才是对舅舅最好的回报。